来是婚林西里内容文教基金会举办着木雕的展览，邀请到斗六的艺术家关友仁老师来展示伊的创作，欢迎乡亲到西里延平老街文化馆参观欣赏。 西里的内容文教基金会邀请斗六的艺术家关友仁展示伊的木雕创作。这个展览有2个主题，一个是表达对自然环境受迫害的界线，一个是思考生命价值的自在。人类如果是一个瓶子的话，如果你的装载物是乐观进取的话，那你的一生就会是乐观的。 关老师嘛担任斗六太平大街发展协会理事长，长期保存在地文化资产。内容文教基金会嘛讲，真欢喜邀请到关老师来西里，会使做伙交流艺术创作和文化故事。这一次关友仁的木雕，完全的展现他的艺术思想。关友仁的木雕展期到10月7日。 有兴趣的民众拢会使来西里的延平老街文化馆欣赏精彩的木雕艺术。